完全没有把后坐力给考虑进去。它很适合我的手型，握起来的感觉是非常有掌控感的。每次呢，我把这个 magazine 放进去的时候呢，有一种。更值得提的一点呢，就是 Ringfire 的子弹比 Centerfire 子弹 malfunction 的比例高很多，所以呢，我们那个 malfunction 的动作呢要勤练。Hello， 大家好，我是 Bella， 感谢回来我的频道。上次我们讲到小口径大作用的.22 LR 子弹，很多观众朋友留言问我桌上的这把枪是什么枪，看起来颜值非常的高。这把就是 Smith Wesson 22 Victory。怎么又是一把 Smith Wesson？ 上次那个 AR 不是 Smith Wesson 吗？对了，他们是同一个厂家，这反差是不是有点大？其实Smith Wesson 的拳头产品是左轮手枪，以后我们有机会会做一个 Smith Wesson 的枪型介绍。他们家的左轮又有颜值，性能又好。那我们现在说回今天的主题 ，Smith Wesson 22 Victory。这把枪22 Victory 是2015年问世的。你看这把枪的外形是不是和 Ruger Mark 系列很像？其实这把枪的诞生就是为了抢Ruger Mark 系列的市场份额。Ruger Mark 系列也是非常有名、非常出色，也很流行的.22手枪。但是呢，直到 Mark IV 之前，很多人都抱怨他们的拆卸太麻烦，所以呢 ，Smith Wesson 22 Victory 呢，正好抓住了他们这个小辫子，设计出来这一款非常容易拆卸的.22手枪。它的价格也是非常亲民，差不多在$400左右。虽然 Ruger 有更长的 track record 被广大民众评价和使用，但是当年的我还是被它的物美价廉所打动，选择了这把而不是 Ruger。因为这把枪呢是我很久之前买的，很多次搬家之后呢，我就丢失了它原来的那个包装，也丢失了一些它的 accessory。我仅有的呢就是这把枪，还有2个弹匣。这把枪买回来之后呢，有一个自带的 Picatinny Style Rail， 帮助安装一些瞄具。弄丢了其实也不可惜因为这把枪自带的瞄具呢非常的好，我们待会儿会仔细看一下。好，那和往常一样，我们先聊一下它的外观，然后我们再聊一下它的功能。回到枪的本身，我们首先可以看一下这把枪的颜色。它是一把全不锈钢的枪，所以呢它非常的重，稍微有一点深银灰色和黑色的搭配，使得这把枪非常的特殊，夺人眼目，与众不同。我个人呢是非常喜欢银色和黑色的搭配，所以我认为这把枪呢是非常的漂亮。如果它和一群黑色的 Glock 手枪放在一起，我可能很难控制自己把自己的目光从它身上移开。全不锈钢的材质呢，使得这把枪稍微的有些重，它达到了32盎司，差不多就是1.02公斤。拿在手上一会儿就能感觉它的存在感。很重的一把枪，基本上和1911全尺寸 Government Issue 的那把枪重量差不多。那么重的一把枪还打.22 LR 子弹，那完全就是忽略了后坐力的感受。因为这把枪的设计完全没有把后坐力给考虑进去。这把枪整体的做工呢是非常的优良，你摸上去的感觉呢完全没有棱角。虽然这把枪不是用于日常携带，但是每个角落做得非常的圆润，也是非常的用心了。好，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它的3维体重，同样是打.22子弹，我们的 Victory 比 Mark IV 重了1/5显然Victory 没有考虑日常携带，就是让你没有后坐力的 have fun， 或者就是有特殊用途的使用这把枪，比方说 pass control。再来Victory 比 Mark IV 还要轻薄一点点，不是很厚的一把枪，握起来呢就相对的更加舒适。这把枪的握柄部分呢也做了纹路处理，但是它这个纹路呢不是很刺手，前面后面都有。还有要提到的一点，这个握柄部分做的是非常的用心，它很适合我的手型，握起来的感觉是非常有掌控感的，我的手指能完全把它给包住。从这一点来看，这把枪的设计很有可能是出于女性的视角，只是不能忽视的一点就是它的体重，握了一会儿说真的还是有点累。好，接下来我们来聊一下它的功能方面。我来清一下枪，这把枪呢没有 magazine， 里边也是空的。
可以凑近的看这把枪，这把枪呢是没有 hammer 的，但是呢它是一个 hammer fire 的手枪，它的 hammer 啊是内置的，内部隐藏了一个小小的 hammer。再来看这把枪的瞄准器，它是一个光纤的瞄准器，绿色的，在有光的条件下面，即便是昏暗一点的光线下，这个瞄准器也能保持着很亮，帮助你瞄准的时候不是很费眼睛。但是呢它不是夜光的啊，夜里呢就完全用不到了。我认为这个瞄准器啊做的是非常优质了，所以让我弄丢了那个 Picatinny Real 我也没有什么好后悔的，也没有什么动力去买一些更加酷炫的瞄具。大家可以看到拉栓 bolt 的这个部位呢有一些纹路，刻度条的纹路可以帮助你的手指更好的定位，然后往后借力后拉。可以看到它只有一边的 mag release， 然后我们把这个 magazine 呢测试一下。可以看到它也是非常的弹。每次呢我把这个 magazine 放进去的时候呢，有一种不是很清脆 feedback 的感觉，是一种要扣没扣上弹簧的声音。虽然呢不影响使用了，但是呢会让我怀疑到底是有没有夹紧啊。我们再来看一下它这个枪管的前面，这个凹进去的设计呢叫 crowned， 它是保护枪管前面那一部分膛线。如果你带着这把枪呢在外面玩，不小心让它枪口着地的话，很容易伤到它前面部分的膛线，然而影响到这把枪的精准度。所以呢它做了这个 crown 的设计来保护膛线。今天我也准备了一个.22的假子弹，我们来聊一下它这个弹匣。它的弹匣呢是10发的弹匣，10+1的 capacity， 弹匣做的也是非常的光滑，用起来呢也非常顺手。它这个弹匣呢有一个帮助压子弹的小按钮，使得压子弹呢非常的轻松，也不用任何的 speed loader 来借力。很多观众留言啊说看我压子弹很心疼我的手，其实这个弹匣非常的方便，你要往下压多少都非常的轻松。然后我们把夹子弹给放进去 ，safety 放下，压上膛。好，我们来试一下它的扳机。大家可以看到这个 pre-travel 的距离呢其实很好，我们来给它一点点力气。非常的轻啊，非常的短。然后我们来 reset 一下。这 reset 一下，大家可以听到。但是呢，手指上的感觉呢不是很重。然后我们再来一次 follow up， 非常的快，非常的短啊，也是非常的 smooth。总体来说，这个扳机是非常的不错，非常的短，非常的清脆，也非常的平滑。但是值得一提的就是它这个 reset 不是很优秀，没有像格洛克的 reset 它这么的明白。它首先很响，然后你的手指呢也感觉得到。这把枪的 reset 呢，它手上感觉的不是很明显，它是听得到，但是还是有一点轻。总的来说呢，这个 trigger 还是很优秀的。扳机重量差不多在3磅左右，差不多1.3、1.5公斤左右。还有一点的.22 LR 是 ringfire， 就是呢这颗子弹它的底座全部一圈都是底火，不像它那个9毫米的底火呢只有一点点。对于使用.22子弹的手枪，我们是一定要使用假子弹的，不然它对我们的撞针的危害很大。我们也不能每次撞针坏了去换一个撞针。所以呢大家要记得，如果是.22 LR 子弹的，一定要记得定假子弹。好，那差不多以上呢都是我喜欢这把枪的理由。每次我去靶场都会带上这把枪，用它来打.22子弹，又不是很贵，又打得很准，是非常具有娱乐性能的一把手枪。但是接下来呢，我就要说几个我不太喜欢的点。首先，我刚刚没有提到，它这把枪呢是有一个外部 safety 的，它这个 safety 呢就是这里有一个小的黑色按钮，就在这里感受一下。这个按钮呢，首先它的位置非常的奇怪，就是它在我们大拇指的侧边，然后有时候呢你会不小心的这么轻松的就能把它给推上去。还有就是它这个推上去的这个感觉很含糊不清，很不明确，感觉像是一个玩具枪上面的按钮一样。而且已经发生很多次了，就是我在打枪的时候不小心把这个 safety 给放上去了，然后这个枪就打不着我，然后还以为是子弹发生了问题，其实不是，是我不小心的把这个 safety 给放上去了。还有这把枪呢有一个 magazine disconnector， 如果我把 magazine 给拿出来的话，我的扳机是不能扣动的。这一点呢我是非常的不喜欢，也正是因为这一点，我也不是很喜欢 Browning
Magazine High Power 那把枪，因为如果你 Magazine 不在了，例如紧张的时候意外碰掉了，然后你不能扣动扳机，使用膛内的最后一颗子弹来保护自己，哇，那我认为这把枪是非常不适合用来防身用的。还有最后一点呢，可能我这把枪是个例啊，因为这把枪呢，它的卖点呢是拆卸简单，但是它这个拆卸必须要把这个螺丝给卸下来。我尝试过我家里很多的工具，那些工具都不能很顺利的把这个螺丝给卸下来，不知道是不是我的力气不够大，还是工具不对，每一次工具都要被掰坏了，但这个螺丝偏偏就是不动。可能我要带这把枪到 Gunsmith 那里去稍微处理一下，看看这个螺丝是不是因为很久没有清理了，所以被焊死了。或者如果我不想花 Gunsmith 那份钱的话，我可以联系一下厂家，问他这个情况是不是保修。好，那最后顺便说一下，近几年呢，在市面上.22手枪呢是越来越多了，可能对于女性自卫使用枪的市场呢越来越大，厂家呢也极力推出很多女性可以使用的手枪。以后呢，我们可以专门出一期关于.22LR手枪的一个合集。还有呢，因为疫情那段时间，子弹的销售量呢也是居高不下，并且那3年期间原材料和运输方面出现了问题，使得子弹呢供不应求，大家呢就更偏爱.22LR的子弹，它非常的便宜，负担呢也不是很大，所以呢很多厂家都推出了 conversion kit， 就是把你家里已有的枪改成可以打.22LR子弹。又值得提的一点呢，就是 ring-fire 的子弹比 center-fire 子弹 malfunction 的比例高很多，所以呢我们那个 malfunction 的动作呢要勤练，就是 tap and rack。 好，我们既然说到了子弹，我们就来再提一下22 Magnum。 很多观众说.22 Magnum 也是.22口径啊，对，它们的差别很大。它们的对比呢，.22 Magnum 和.22LR 呢，我们也可以之后出一个视频。为了今天这个视频呢不要太长，我可以简单的提一下，.22 Magnum 是比.22LR 的能量大很多，子弹的长度呢也大很多，所以呢打.22LR 的枪呢去打.22是大多数行不通的，因为它们的弹壳的长度不同，所以产生出来的压力呢也不同。当然了，也有一些通用的左轮手枪，.22 Magnum 的能量虽然高于.22LR， 后坐力呢却也不是很大。我们这里呢可以考虑作为一个防身武器，但是它的价格呢却失去了优势。而且啊.22 Magnum 从手枪的枪管长度里边打出来，很浪费它火药的能量。好，那这以后我们讲 Magnum 的时候会细聊。好，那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